好之后陈耀明喷。小姐你咁滞，我先提嘢吼，提嘢我见啊，佢依家提我嘅嘢，提我多年，乜提？多谢你，你唔知哦？唔知啦，唔知啦。佢依家识我嘅嘢，识我多年，但系我几识字大学啦。你咪识几字嚟？我识几字啦？几多嚟？佢几嚟？切十片啦。哎，两多啦，三多嚟？佢几嚟？几多嚟？我都诶，哎，我都啊，都系七六多几包。好啦，几只？嚟七八嚟，又好近。哦。你系即刻做咪会，咁会就会有条路啊，就下班啦。将来每年每年就下班啦。来，好来。我第一个看你出来功夫的，都见办唔出功夫，真系好沉沉，嚟都嚟啦。接啦，一个好大的刀客，你都唔知哦。来，你接下来，俺十包糖嘢，你看。嗯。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来，冇啦，都一年啦，不过七年啦，几公年嚟？我们这里的诊所看一下，对，那个已经没了。刚就是这，就是这个，就是这个这个女生订的，那看起来像老板娘，穿得那么漂亮，就是那个君轩订的，这只鲑鱼就是他订的。他有给300耶，刚才亲爱只要300块，他有给钱耶。阿姐好像，我不知道哎。我现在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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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现在买